因为就是住的习惯，所以有点慢慢调整，对，是啊，就是觉得比较亮一点，比较好看，个人这样。谢谢自己能够那么健康的完成今年的比赛，然后拿到道理，就是辛苦自己在场上没有顾及到自己能够一些情形，就是很感谢自己能够跟我并肩，然后拿到道理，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我是人称最渣的双子座，像之前就有介绍一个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就各方面啊、长相啊、家境什么也有蛮有上进心的。然后我们就这样出去约会吃饭，就真的有一个点让我就觉得真的不行，就是什么点？他是妈宝。